三步骤教你学会调配及添加雨刷水。第一步，盛纯水或 RO 水。我先盛四公升的 RO 水，因为一般汽车雨刷水箱约四到五公升。第二步，量400毫升的卡派尔高浓缩雨刷精，雨刷精比水的比例是1:10，直接倒入水中混合完成。打开引擎盖，找到雨刷水箱的盖子并打开，直接倒入就完成咯。能快速去除挡风玻璃上的脏污，使用后无水痕残留，延长雨刷寿命。